坐标成都，又给你们找了一台揽众的 CCA 啊。这台车呢是18年的，现在目前开的公里数呢是10.2万公里啊。先给你们来看一下驾驶室，这台车目前的公里数呢是10.2580公里啊。这个就是咱们成都车主的这个二手车啊。然后这个车因为它也是去年刚刚买的，6万公里的时候买过来的，这样开了1年的时间，开了4万多公里。现在呢也是想再换一台车，所以呢这台车呢车主呢就要出了啊。整个给你们先看看外观，外观呢现在也没有什么大的伤，包括前边啊我都已经检查了，目前就后边有点小伤，然后后边呢是加装了这个爬梯，还有一个大的储物箱，备胎，包括空调的支架，这个车都是有的。但是这个车呢，这个现任车主啊，把这个空调给拆掉了，家用空调呢，现在那个位置是空的，安装了一个小的空调啊，我一会儿带你们看一眼。后边这个大通舱很实用啊，能装非常非常多的东西啊，然后包括它的马桶啊，加油口，这个是加水口，下边呢这个位置是充电的啊，有个小的小外机，然后给放在外边了，里边呢也是作为一个储物的啊。整个车况呢，包括外观呢，现在除了拉花稍微有点旧啊，其他的都是没什么大问题的啊。这个车呢，还是这么说，绝对是20万以内最好的了。然后不管是它的通过性还有实用性啊，都是非常非常不错的。给你们看看发动机舱先，然后咱们再去里边看一眼啊。打开，整个发动机舱呢也是非常的干净。那这个车主呢，在6万公里拿回来之后啊，把里边的正时皮带啊，包括它的这个全车的油水啊，都是换了一遍。整个车运行起来也是非常的好，包括它的底盘，我刚刚也开了试一下啊，没什么大问题。这个包括它的离合也是结合点也是非常好。这个车还有一个特别好的点呢，是这个柴油灶啊，原车主也是后加装的这个柴油灶，路上做饭基本上不用担心了，这个也是非常好用的。所以来说，对于玩房车来讲呢，我一直推荐大家去玩柴油车，做饭呢就会非常简单，咱不需要再去加什么煤气啊等等之类的了。咱们走进车内来看一眼，这个车主呢是把这个床稍微给改了一下啊，这个为了方便这边呢乘坐更舒服一点，所以说这个床目前要比咱们正常那个稍微短一点啊。然后额头加了风扇，现在这个里边的东西非常非常的多啊！一进门之后呢是个电视，电视下边呢这个还有一个小的储物箱，现在是放在太阳能板的这个充电器啊。它的太阳能板呢加的是非常大的，这个太阳能板有800瓦啊。锂电给你们看一眼，锂电呢现在是899安时，也就900安时的锂电。基本上我们出去呢也就很方便，也不需要再去改电了啊。冰箱双开门的冰箱也是后改的，然后这个位置呢还有一个什么呀？还有一个微波炉，其他的配置就跟我们那个一样。然后它的这个水箱呢也是改的加大的啊，在阳光房车小院之前改的。这套系统呢我之前用过，确实是比较好用啊。它的触控面板啊也都是在这儿的，包括行车的空调啊，包括它的暖水功能啊、暖风功能啊，也都是有的。水泵、逆变器呢，我刚才也看了，逆变器是这个纽福克斯的，在这个位置，里边看见这个黄色的3000瓦的逆变器，在于我们平时用电来说呢，也是够用的。